大家好，我是老 G， 今天教大家怎么剪视频。首先点开剪映，选择自己想要的影片，也可以点素材库，然后拉到自己想要的长度，然后点击文字，然后输入自己的想要的文字。然后点文本朗读，请选择上面没有钻石的文字，没有钻石的文字是不要钱的。欢迎体验文本朗读，请选择你想使用的音色。可以选择字的速度。欢迎体验文本朗读，请选择你想使用的音。欢迎体验文本朗读，请选择你想使用的音色。欢迎体验文。大家好，我是老 G。欢迎体。今天教大家怎么剪视频。这个东西是用来从影片后面再加点影片。有人可能会问这是什么？这是可以让贴纸移动的，这两个大家都懂。这个是可以查看视频有没有错误的，这个是看到绿幕还没有扣掉可以用的东西，这个是特效的东西，可以用抖音的特效。这个是可以增加音乐或音效的东西，